了，宝贝。打嗝就是好棒啊！对啊，打了一个好大的嗝，但放了一个好臭的屁哦，妈妈快昏倒了。我只能当人体空气清净机。这个小美男用了美男计，让一个大哥因为说他很可爱，然后号码比我们前面，决定帮我们一起买的。这么好，就是因为你很可爱。对，只因为他长得很可爱。美男计这么好用啊，带你出来这么好用啊。你终于吃到你的臭豆腐了，爽！然后每次来花莲的第一站就是一定要吃臭豆腐，没错，必须的，宝贝。出来玩要醒醒啊，我们是出来放电的呢，爱你，爱你。好，我们又到了另一个景点，这次选择用背带，我觉得不一样的地形，我就是要不一样的小配件。崽子，你是不是人生有新的体验？我跟你说，这里马来过很多次，没有一次进去。第一次要进去的时候呢，兔宝妈跟我说啊，我以前大学的时候不用收钱，他现在要收钱了，然后我就很抠，我就不想进去。第二次呢，我真的要买票了，我要进去了。结果正准备要买票的时候，里面有人出来了，他说照片骗人，里面根本没有水。哎，这话一听不进去了。这一次呢，不管里面有没有水，因为有你，所以妈妈决定花钱进去了。我们一起来看看。他感觉没在听。好呆哦！嗯嗯，帮你戴帽子了，放手，请你放手，亲爱的，就说了要放手。恭喜宝贝，恭喜宝贝，好棒，戴帽子啊！放手，放手，放手。有点疯哈，你不要着凉，好乖哟。有戴正吗？有啊，都搞不清楚乱戴一通，好可爱哦。我们两个都有戴帽子哦。哦，局外人 ，OK， 暖手服务，我的天哪，我手也冰哎，宝贝。好好好，我暖手。哎，你手真的好冰哦。我比仔仔冰吗？那你摸我脖子。好的，我现在要来拍一些树。我最喜欢的是棕榈树。之前我拍树都会被我们剪辑师骂，说你拍那么多树干嘛？对，是一代剪辑师，不是二代。二代剪辑师对我们很好，不会乱骂。哇，我觉得树蛮漂亮的。对啊，二代剪辑师都懂。棕榈树在我心中代表一种自由的形象。那种旁边有在长那个小叶子啊，就很像侏罗纪里面的。有没有？有这个，就有一种太平洋的自由感。嗯哼，你看有没有？怎么样？是这样子探出来呢，就一个湖的感觉，国外的感觉，有没有？你知道湖吗？这个就是湖啊，水跟海不太一样，有国外的感觉。有没有听水的声音？你耳朵可能被捂起来没听到，但在这个地方呢，还不需要买票。上次来的时候，狼就站在这里拍照。哦，还有鸭子哎，你看到吗？鸭子。你的视力看不看得到？一只鸭子，啾啾啾啾啾啾啾，它在游泳。以后带你去游泳，你也啾啾啾啾啾。两个人，有人终于愿意买票了。来哈，我们要入园了。有人终于花钱买了这个票了。他那个有折价券，等一下可以去买东西。果然是哎。精打细算，我还要跟你说，今天超划算。怎么样？因为平常我们来也是两张票，也是240。对，今天因为它位门120公分，它不用钱。姐姐不用钱呢，所以这样两大一小还是240，好划算。你在安慰自己吗？太划算了。咋说嘞？那个跳池有水。被别人说里面根本没有水，Google上面这边骗人，我就没有买票了。就是那个景观，你看。你看到兔宝妈了？来上街的是谁啊？嗯，是兔宝妈妈。就跟你们讲，就是通常那个长辈图就会这样子，然后把那个快门，然后调得非常非常的慢。你看兔宝妈妈，跟她打招呼 ，Hello。你是森林系女孩耶，你很适合在这里耶，看起来像一棵树，最美的那一棵。还好吗，这位家长？就差不多了。我们进来多久啊？快一个小时。对啊，我都在负重哎。这只仔大约8公斤，就是我怀孕的时候多的体重。你现在应该有那个怀孕后期的即视感，这时候应该很想要坐下吧？嗯。这小仔还在吃啥？好吃吗？嗯。
我强烈怀疑我们就是两个睡鬼啊！要玩的时候天气不好，要离开的时候天气就好了起来，整个蓝天、太阳，连那个山都变成绿色的。然后要吃东西的时候没东西吃。可是我觉得我从昨晚就开始有点不太得意。那你怎么没有提早跟我说？我不是跟你说我想吃臭豆腐，没开。然后昨天然后躲在厕所吃鸡排。好，我们等一下要再去挑战一次那个臭豆腐的，希望可以成功。恭喜，开心对不对？要上车了怎么办？开心啊，开心。好了，如愿以偿了吧？我觉得我不追了。这个花莲行还有什么遗憾吗？遗憾可多了吗？没了，没了呀。没了，那行吧。这一整套有什么心得想分享吗？真的是很累，非常累。全程之后我的想法是我们什么一切都要打折，就是我们的预想跟事情发生直接是打对折。我们以前可以走的行程，带了仔仔之后只剩一趟。我们搭出来之后就会一直以一个我们出门的状态去做想象，结果真的搭出门之后，你就发现一天只能去一个景点。总归来说，我觉得大家旅游还是必要的，毕竟最后要大家去美国，时间更。有点觉得没玩到什么，我以为我可以，跟我真的能够到达什么样，那种失落的感受。总之，我们就是透过第一次带小奶奶的小旅行，我们也需要实习一下。我坦白说，也比较能做后面的准备吧。带小孩出门完全颠覆你这样的小孩，根本一切都不可能。这就是我刚刚说的那个失落感。我觉得说，那一天捡到一个行程，应该超级慢活，更畅通。没有啊，只剩下一个行程，但你还是觉得很忙，代表说花在他身上是没那么多啦。对，换个地方当妈妈，林口妈妈变花莲妈妈，没错。希望这一趟旅程可以帮助我们未来就是去美国的时候，可以有更好的心理准备。好啦，这也献给大家。当然我们的情况可能比较特别一点，但总之希望大家喜欢。如果喜欢的影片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小拜拜。花莲好好玩。好开心啊！好玩啊！哎，最近玩得很开心啊！哈哈，真的玩得好开心啊，对不对？好开心啊！嗯，是不是好喜欢出来玩？那之后带你去美国要搭飞机哦。妈妈就要从台湾妈妈变美国妈妈了，哈啾！哎，就是啊，不小心变录影了，但他笑了，所以也很可爱。好，帮你们拍张照哦。